哎呦，身轻气爽，是你把咱叫醒的，多谢。不过，咱现在肚子空空，恕不奉陪。咱现在得填饱肚子，都到卧虎寺内有肉吃，那可得去瞧瞧。 吃饱喝足才好做事，肚肠空空可是没戏。嗯，你这瘦鬼身子也该多吃点儿。走走走，跟咱去卧虎寺。咱现在得填饱肚子，都到卧虎寺内有肉吃，那可得去瞧瞧。 这些烂鼠肉食之若孽不吞身，气煞咱！哎，你想法子给咱找点好东西尝尝如何？老夫馋那必有馋的紧，在此干旱之地可能寻到。 吃吃素也未尝不可。嗯，事情有了些眉目。那黄金之国真与这不毛之地有关。传说中黄金之国是太阳西沉落海之地，那里的人们以鼠为尊。哼，只是不知怎的，后来这个国家就消失了，很是奇怪。 适才咱尝了尝那些鼠精鼠怪，咂摸着像是还带点人味儿。嗯，那古国移民并未尽亡，黄风怪于古国的神秘霄云，恐怕脱不了干系。来之前，大哥给我一枚金片，说是到时自有用处。嗯，时候到了。 咱这就回老地方，试上一试。适才咱尝了尝那些鼠精鼠怪，咂摸着像是还带点人味儿。嗯，那古国移民并未尽亡，黄风怪于古国的神秘霄云，恐怕脱不了干系。来之前，大哥给我一枚金片。 说是到时自有用处。嗯，时候到了，咱这就回老地方试上一试。
如此甚好，与咱同赴古国如何？今人不见古时月，今月曾经照古人。你看，黄金之国也好，落日之国也罢，都已不复存在。传说这里的茫茫沙海之中，曾蛰伏着一只上古巨虫。这巨虫平日里沉睡地底，无踪可寻，一旦醒了便会钻出来吞噬人畜。偏偏他外壳坚若磐石，寻常刀斧弓弩难以穿透，往来商旅不敢靠近，周边小国更是苦不堪言。适逢一只黄毛貂鼠下界途经此地，感应到那巨虫身上似有无上佛力，于是施法镇住巨虫，收为己用。小国国王大喜，将鼠妖奉为护国神圣，更为他建庙塑像，世代供奉。鼠妖徒修炼方便，干脆留了下来。后来鼠妖神功出城，掳走了唐僧，与孙悟空激战于黄风岭，已是风沙蔽日，日月无光。那鼠妖的神风着实厉害，若非灵吉菩萨出手，怕是真经难取。只是没了鼠妖所镇，古国自是难逃覆灭的劫数。而原本水秀山清的黄风岭，也变成了今天这般模样。
Thank you.